为避暑热，58岁的乾隆皇帝从北京起驾前往承德，在避暑山庄度过盛夏时光，一如往年。不同寻常的是，一场来自民间的妖术恐慌正从富饶的江南蔓延到华北。很快，扑朔迷离的案情夹杂着谣言与恐惧，在各地陆续重演，直至席卷大半个中国。主导着帝国盛世的乾隆不由得心头一惊。这一年是乾隆33年。这里是趣味历史，我是小猫。在承德，夏日的安逸被流言打破。乾隆收到一份机密情报，发送者是山东巡抚傅尼汉。农历五月，山东省城济南相传发生了几起捡人变发的案件。发变，民间说法是叫魂的施术工具。所谓叫魂，则是民间传说中的一种诅咒妖术，可使人生病，甚至死去。当时坊间传闻，除了发变，受害者的衣物、写有名字的纸符等也可作为施法的工具。这看似荒诞不经，却让无数人为之惊惧。在清朝，发变是一个十分敏感的政治问题。晚清贵族入主中原后，下令削发留辫，百姓头上的辫子具有统治者宣传王朝正统的意识形态功能，剪辫妖术因此被看作是对满清王朝的挑衅，暗藏着挑起叛乱的政治阴谋。山东巡抚傅尼汉不敢怠慢，在所辖地区抓获了几个疑犯，他们都是从外地流窜到山东的乞丐。经过审问，傅尼汉证据确凿地确定了妖术团伙的存在。据被捕的蔡、金二乞丐供述，他们都是被妖术党招纳入伙。且大都来自南方，几个已确定名字的幕后主谋，包括和尚通元、吴元与算命先生张四儒等。这些主犯是否确有其人，傅尼汉也没弄明白，就火急火燎地上报朝廷，企图抢先立功。由此，源自民间的妖术恐慌终于引起了皇帝的注意。尽管乾隆认为叫魂流言甚为荒诞，但他相信可能有人在恶意散布这些谣言。所以他不仅要稳定民心，还要营造出朝廷会保护百姓免受鬼怪力量危害的氛围。乾隆命大学士傅恒、刘统勋等人起草了上谕，下达到浙江、江苏与山东各省。文江这一带有传言起见乔作，因而偷割发辫、衣襟等物，这传谕各该督府敕属逆行体察，如果有此等请示，即行言拿重治其罪，否则将唱播之人扎拿一二，严加惩治，以警其余。在发布第一道上谕后，乾隆又向各省发出了一份紧急诏谕，将山东审出的几个妖党首领名字分发到各省督府手中，要求追捕几名主犯，并对妖党进行清剿。皇帝说要擒拿妖党，那无论是否有真凭实据，各地官吏都得把这些妖人揪出来。吊诡的是，在山东抓获了几名案犯后，作为叫魂起源地的浙江、江苏却迟迟没有消息。这引起了乾隆的不满，他将江浙官员痛批一顿，责备他们隐瞒实情，导致恐慌四起，竟然要等到山东官员上报朝廷才知晓。总管江苏、安徽和江西三省的两江总督高进，在回答乾隆对当地叫魂案的询问时，声称确实有听说过来自浙江的传言，但江苏本地并没有叫魂事件发生，谣传者也都得到惩处。对此，乾隆极不满意，山东及全国各地陆续都有案情奏报，江苏岂能独无其事？你们不是在糊弄朕吗？浙江巡抚永德奏称，初春时候确实有关于叫魂的谣言在浙江流传，但都是无知乡民以讹传讹。永德接着说，他已经在全省派出密探，没有查出山东案件供词中所说的妖党首领，只找到一个与吴元同音不同字的和尚，与叫魂案扯不上任何关系。乾隆对此同样不以为然，说不亦汝竟如此无用。总之，江浙地区官员按照从山东传来的情报进行了外力的追查，却没有发现所谓的主谋。乾隆却始终不信，以为江浙的官吏都在耍花招糊弄自己，于是在朱批中写道，汝二省书刊痛恨。也难怪乾隆如此生气，因为江浙一带确实是叫魂案的发源地。
早在这年春季，浙江湖州德清县从隔壁县雇佣了一批石匠，重修东面城墙的水门与石桥，此即乾隆在上谕中所说的起建桥座之事。石匠吴东明和他的班子正在奋力赶工，一名叫沈世良的农民找上门来，请吴石匠帮个忙。沈世良时年43岁，与他的两个侄子同住一院。这两个侄子是沈世良同父异母的长兄之子，似乎有暴力倾向，平时不仅对为人老实的叔叔百般折磨，还殴打虐待沈世良的老母亲。沈世良忍无可忍，又找不到人控诉，只好求助于民间的神秘力量。他听说当地石匠会一种叫魂法术，只要将人名写在纸片上，贴在木桩顶部，再用大锤敲击，纸片上写的那个人就会受到诅咒。沈世良掏出写有侄子姓名的纸片，问吴石匠，你有什么法子帮我对付这两个可恨的侄子吗？沈世良是文盲，这两个名字还是他从账册上一笔画描下来的。吴石匠当然不知道什么叫魂之法，他看着这个可怜兮兮的农民，自己先被吓坏了。按照大清律例，这类妖术被归属于十恶不赦之罪，罪行严重的甚至要杀头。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为了避免嫌疑，吴石匠急忙将此事报官。于是农民沈世良不仅没能找人惩罚侄子，还被德清县衙捉去打了25大板才释放出狱。这属于犯罪未遂，可从轻发落。然而叫魂的传闻已经不胫而走。不久后，与叫魂有关的种种流言在浙江百姓的口耳相传中愈发玄乎，搞得人心惶惶，也引发了极其扰乱民间秩序的案件。尽管这些案件大多是胡编乱造，但对妖术恐惧的种子却深深埋入民众心中，难以抹去。人们深信有一伙精通叫魂术的邪魔外道正潜伏在江南的水乡泽国之间。4月份，与德清相距百里的萧山县有4个云游四方的和尚在此相遇，其中两个和尚超凡与正一借住在当地的关帝庙，负责看守众人的行李，另外两名和尚巨成与静心则前往各村化缘。巨成在街上碰到两个男孩，一个男孩见和尚化缘钵上刻着法号，感到好奇，就大声地读出来。在乡野之地难得遇到识字的小孩，巨成停下脚步与之搭讪，说孩子好好读书，将来一定能谋个一官半职，又随口问了一句，你叫什么名字？这一句话却给他和同伴带来无妄之灾。两个和尚接着赶路，不一会儿一对怒气冲冲的夫妇追了上来，他们是那个男孩的父母。他们责问和尚为什么打听自家孩子的名字，是不是要叫魂。巨成一脸诧异说，我不过是见小官人识字，多聊了几句话，怎么是叫魂呢？此时愤怒的村民已经围了上来，他们听说过叫魂的传言，将眼前的和尚看作对孩子施法的术士。不由分说，巨成就被捆绑起来，在百姓的叫骂声中押往萧山县衙门，其他3名和尚也被捕下狱。和尚们大呼冤枉，骚乱的人群却叫嚷着要将他们烧死淹死。叫魂恐慌流传开来后，很多地方被卷入暴力与动乱之中，一名来历不明的白姓铁匠被德清县村民绑到树上殴打致死。在经济繁荣的苏州城，几个外貌可疑的乞丐也被人认作偷剪人发辫的犯人，受到刑讯，其中一人病死在狱中。距离江浙千里之外的湖北汉阳，一大群人在街头观聚时抓住一个可疑的妖人，将他打死并焚烧其尸体。在民间的暴力狂欢发生后，叫魂案的首席原告乾隆皇帝却不得不承认，整个叫魂案可能是阴谋家编造出来的，其目的就是挑起百姓对朝廷的仇恨，煽动造反。但作为帝国的最高权威，乾隆不会简单的收回成命。最终恼羞成怒的乾隆把责任都算到行政官僚身上，包括两江总督高进、江苏巡抚张宝、安徽巡抚冯潜与山西巡抚苏尔德在内的多名地方高官受到惩罚，他们下属的一些州县官员也遭到革职。整个叫魂案事件的关键人物山东巡抚傅尼汉被贬为山西布政使。
如今看来，在这场闹剧中促使莫须有的教魂案步步升级的逻辑链条其实很清晰。至高无上的乾隆将压力施加给了官员，手中有权的官员通过刑讯逼供将无权无势的流浪者当作替罪羊，手无寸铁的普通百姓也可指称别人为教魂犯，将腰挡的帽子套在了怀疑对象身上，大半个中国由此陷入恐慌之中。美国汉学家孔飞利在《教魂1768年妖术大恐慌》一书中抽丝剥茧讲述了教魂案的产生与传播逻辑。当一个帝国被谣言引发的恐慌情绪裹挟着往前走的时候，他的脆弱与敏感已经暴露无遗，这或许正是莫须有的教魂案值得警醒后来者的地方。